穿进恋爱乙游，系统告诉我，只有攻略男主才能回到现实。我立马抱住身边的男人，老公，我可以为爱做零。直到男人涨红了脸，被我半推半就，吃干抹净。沉浸许久的系统才出现。亲爱的宿主，由于系统故障，此次并非恋爱乙游副本，而是恐怖游戏副本。祝宿主好运。宿主，咱们这是恋爱乙游，你不去和男主贴贴，恋爱值怎么增长？宿主，放下你的身段，拿出你的手段，使出浑身解数勾引他。宿主，你喜欢奶酪味还是草莓味？我这里都有准备。宿主，大胆放心往前走，统统在后面给你加油助威。我黑着脸，脑子里一边听着系统在瞎扯，一边反驳他。虽然你这脑子长得和直肠一样，咱也别啥都往里装。你让我一个钢铁直男去勾引男主，你咋想的？系统继续说着他的大道理。亲爱的宿主，咱们系统是经过层层筛选才选中您的，您是我们选中最有潜力成为万人迷零的人选。好一个万人迷，还是一个零，这个世界终于颠得不成样子了。我充耳不闻，让我做零，不如杀了我。系统似乎能听见我的心里话，开口威胁，只有男主的恋爱值达到100，宿主才能回到现实世界，否则将直接被抹杀。抹杀？我也不是不行，你得给我点攻略。突然觉得做零也不是不可以。本次副本，爱上病弱少年。您是一名在读大学生，给病弱的男主秦化上门当老师，请您在此期间努力攻略秦化，使恋爱值到达100，才能离开此副本。祝宿主旅途愉快。系统一说完，就消失得一干二净。在我眼前的是一栋硕大的别墅，铁门嘎吱一声自动打开。我抬起脚走进别墅内，屋前是一个小花园，种满了艳红的玫瑰。我敲响别墅大门，你好，我是刚来的家庭教师。片刻之后，门被打开，一个脸色苍白的少年坐在轮椅上，冷眼看着我。他的头上写着秦化2个字。他穿着一袭白色衬衫，脖子上隐隐约约能看出几道血痕，手腕上是密密麻麻的缝合线。幽暗的灯光下显得有点吓人。我一挑眉，没想到这恋爱乙游还带着一点恐怖元素设定，有点意思。病弱的美少年浑身是伤，却依旧将我死死按住，疯狂索取。妈耶，这设定太符合我的口味了。我发现我早被系统洗脑，居然将自己带入了零的角色。我走到秦化的面前，弯着腰，笑嘻嘻地介绍道：你好，我叫孙瑜，是你们家新来的家庭教师，请多多指教。秦化沉默片刻，吐出2个字：秦化。还真高冷，看来不好攻略。我站起身子，看向四周，整间别墅似乎只有秦化一人。屋内窗帘紧闭，只开了一盏小小的灯，昏暗的，还带着一丝凉气。不得不说，这个地方真适合拍恐怖片，以及和男主掰，真的有点带感。我吸溜一下口水，掩盖着自己跃跃欲试的想法。此时两人都沉默着，我正想开口打破僵局，身后突然传来一个苍老的声音：这位就是秦少爷的家庭教师吗？突如其来的声音直接把我吓了一跳。我转过头发现是一个佝偻着身子的老人家，他扯着嘴角，笑容僵硬。孙老师你好，我是秦家的管家，你可以叫我赵管家。天色不早，要不然我先带您去房间休息一下，晚上9点准时上课。我瞥了一眼毫无反应的秦化，目前攻略的难度有点大，不如好好休息一番再做打算。我对赵管家点点头，好的，麻烦您了。赵管家将我带到房间门口，留下一句话就消失了。孙老师，这是您的房间，午夜12点后请不要到处走动，以免发生不好的事。这大户人家的规矩真多，居然还有宵禁。我敷衍地点点头，忽略他不怀好意的眼神。宵禁是绝对不可能的。一关上门，我忙不迭地得询问系统：童子，有没有那种能勾引人的衣服？我这一身太素了，我穿着一套普通的运动服，毫无特色。这样能攻略下男主，真的是小刀拉屁股，开眼了。我亲爱的宿主，你终于愿意支棱起来了。你等着，统统这就给您来一套斩男装。一件白衬衫，一条短的黑色运动裤，看着平平无奇，只是旁边还放着一件黑色蕾丝连体袜，很性感，很黑，和我的脸一样黑。我开口质疑，这就是你的斩男装？系统丝毫不觉得有什么不对，你看多好看啊！你的腿又长又白又直，穿上这套看着平平无奇，但一脱下来，这腿这腰不得把男主迷得死死的。他这么一说，我倒是有点心动。真的可以吗？当然可以，宿主你就放心往前冲。10分钟后我就要进行更新了，等我回来一定给你一个大大的惊喜。我点点头，行，你放心的去更新，我能行的。更新好啊，这样做该打码的事情就不会有第3个人在现场了。晚上9点，我换好系统的斩男装，敲响秦化的门。你好，9点了，我来给你补习了。房间门自动打开，秦化已经推着轮椅坐到书桌前。我咽了咽口水，紧张地往里走。秦化是一个刚满18岁的高3生，补习的都是高3知识。
还好，我现在也才大一，高中的知识也还记得一些。我坐在秦化身边，看着她写题。偶尔讲题的时候，雪白的小腿会不自觉地蹭上秦化的小腿，小手也不自觉地攀上她的大腿，真的是不自觉，不是故意的。看时机差不多，我鼓起勇气，可以叫你小化吗？秦化没有说话，只是疑惑地看着我。我紧张得有些手抖，这活我也是第一次干啊。怎么不说话？是不喜欢这个称呼吗？要不我换一个，宝贝，宝宝。昏暗的灯光下，我见着他的耳朵越来越红，看来有效果。还不喜欢？那叫亲爱的，老公。老公一说出口，秦化立马将轮椅往后移了几步。趴在他身上的我，一个踉跄，差点摔倒。他涨红了脸，语气有些急促：你怎么和那些人不一样？能不能别乱叫？我一步步逼近，在他身边蹲下，双手放在他腿上，整个脑袋也都搭在秦化的腿上，声音蛊惑道：老公，你不喜欢吗？可是我很喜欢你呀，第一眼就很喜欢你，不信你摸摸我的心，正砰砰跳呢。我拉过秦化的手，放在我的胸前，心当然砰砰跳了，不跳那都得是死人了。秦化脸红的能滴血，害羞的将手收回，你别这样，咱俩不合适。你都没试过，怎么知道会不合适？要试试吗？这男人明显也有反应，却像个榆木疙瘩一样，毫无行动。看在他不方便的份上，我一咬牙，直接脱了外衣。不成功便成人，抹不开面子，活不下去。那黑色蕾丝直接把秦化看傻眼了。我懒得听废话，一把扯过他的衣领，跨坐在他的腿上，直接吻了下去。秦化没有反应过来，被我撬开嘴齿，疯狂吮吸。我喘着气，趴在他耳边，老公，我都为爱做零了，你就给点反应吧，要不然我会很伤心的。好，扶着我腰的手用力了几分，将我腾空抱起。我惊讶地盯着他，我还以为秦化的腿是残疾了呢，还想着今晚我要主动一点，累一点了。没想到这是意外之喜。秦化将我放在床上，隐忍着开口：你确定吗？不要后悔。我迫不及待地搂着他胳膊，老公，及时行乐，不要讲废话。一吻下去，干柴烈火，一夜颠鸾倒凤到天明。不愧是已游的男主，那体力杠杠的，直接将我弄晕了过去。还是沉寂了一夜的系统将我唤醒。秦化已经离开房间，只留我一人躺在床上。亲爱的宿主，系统更新完毕，马上启动。亲爱的宿主，由于系统故障，此次并非恋爱已游副本，而是恐怖游戏副本。恐怖游戏副本：消失的家庭教师。花园别墅区有一栋别墅，住着一个病弱的少年。每一周都会来一个新的家庭教师，但是并没有一个家庭教师能从别墅里出来。副本等级 SSS 级，副本通关条件：努力存活3天，平安离开别墅。祝宿主好运。这一瞬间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形容我的心情。哈哈哈哈！好一个消失的家庭教师，我颠了。你要不直接把我抹杀了吧？我觉得死也挺好的。宿主，你别灰心啊，至少你平安活过1天了，不是吗？系统安慰着我，只是他自己都没察觉到自己的声音有多心虚。啊，对，平安活过1天，那他妈是我用自己换的。我不管，你想办法给我送回去，要不然直接把我杀了。我好歹也看过不少小说，对这种恐怖游戏副本也略知一二。就我这德行，别说过关了，吓都要被吓死。我直接躺回床上，蒙起头摆烂。系统着急的在我脑海里大喊大叫：宿主，生命可贵，只有一次，你要是死了，我 KPI 完不成，主系统会把我抹杀的。宿主，你行行好，帮忙。下次我一定给你安排一个带感的乙游，让你坐拥亿万家产，众多美男。见我不搭理他，系统开始各种画大饼。眼瞅着时机成熟，我开始提条件，想让我通关也不是不可以。你给我个金手指。系统有些为难，声音都小了不少。这可能不太行。宿主，我是乙游系统，这是恐游副本，我那些金手指可能不太合适。你说说有啥金手指？媚香四溢，一见钟情，紧致如初。停，你闭嘴吧。得，听着名字就觉得不靠谱。我还在想着该怎么一个死法，突然盖在头上的被子被扯下。秦化坐在轮椅上，歪着头，脸色复杂地看着我。你还好吗？知道秦化是恐游大 boss 以后，我再也无法直视他。想到昨天我居然这么大胆地把他睡了，真的是罪过。他伸出手勾住我的指尖，还能起床吗？今天还有功课要复习。我的眼睛被他手腕上密密麻麻的缝合线吸引，想到这些都是真的，吓得立马将手缩回被子里。秦化的手就这么僵硬在半空中。他察觉到我眼神中的慌乱和恐惧，嘴角勾起一丝阴冷的笑容。现在知道怕了？昨晚可是你主动的。秦化迫不及待地开始描绘我昨晚的神情，腿很白，腰很细，我很喜欢。我感觉脸上的温度急速上升，立马用手捂住他的嘴，别说了，我不要面子的嘛。他一挑眉，眼睛带着一丝笑意，不怕就好。我还以为你和他们一样，他们大概就是之前消失的家庭教师吧。
我咽了一口唾沫，忍住心里的恐惧。你先出去，我马上起床给你补习。秦化很听话，乖乖地点点头，推着轮椅到了屋外。房门慢悠悠地自动关上。如果是之前，我还能调侃一句，这门真高级，自动的。现在我总觉得一切都透着诡异。非黑即白的房间装饰，常年不打开的窗帘，以及那股淡淡的血腥味。那一瞬间，我汗毛竖起，强迫自己镇定。没事，还剩2天，活过2天就能回去了。该死的系统，迟早得报废。我慌乱地穿起散落在地上的衣服。至于那件蕾丝连体袜，被我一脚踹到床底。秦话说补习不必那么早开始，让我先吃早饭。餐桌前，赵管家神秘地端上一盘鲜红的肉糜。孙老师，请享用，请不要浪费粮食，将它全部吃光哦。赵管家惨白的脸上挂着神秘的笑容，话语间充斥着威胁的味道。按照孔游副本的尿性，这盘东西但凡我吃不完，今天就别想活着离开餐桌。我拿着勺子翻动着这盘肉糜，突然盘子里出现了一根长长的黑发和一个小拇指骨节。靠！我不敢想象这到底是什么东西。赵管家，换一盘。我抬起头，眨巴着我可怜兮兮的眼睛。我发誓，秦化此时的声音就如天籁之音。喜欢吃什么？鸡蛋、粥、水果，这些都可以。害怕碰上一些不知名的肉类，我特意选了一些简单的食物。秦化抬起头，给了赵管家一个眼神。赵管家张了张嘴，想说的话又咽了下去。没几分钟，又端来一份新的食物，2个煎蛋，一碗白粥，一盘草莓。宿主，秦化这人真的挺好的，我觉得你活下去的概率还是挺大的。系统冷不丁的开口，我直接打断。你闭嘴吧，看见你就烦。做错事的系统哪敢和我硬刚，生怕我又摆烂，只好乖乖地藏回我脑海里。不过他有句话说的没错，秦化这人还是挺好的。午饭过后，我来到小花园，开始观察这里的环境。今日没有太阳，阴沉沉的，透过围栏能看见别墅外面都是浓雾，看不清任何东西。我尝试着打开大铁门，系统的声音再次出现。宿主，副本未完成期间打开铁门将被立即抹杀。我讪讪地收回手，真的是到处都是坑。院子里的玫瑰开得很艳丽，没事做的我又把目光聚焦在玫瑰上。手即将碰到花瓣时，身后清冷的声音响起：你喜欢这花吗？我转过身，原来是秦化。他不知何时出现在我身后，依旧坐在轮椅上。我始终不明白，昨晚他明明能站起来，为什么要一直坐轮椅？面对秦化，我还是无法做到不害怕，只能强忍着内心的恐惧，让自己显得平静一些。还行，长得挺好看的。他的身体顿了顿，眸底闪过一丝玩味之色。是吗？之前那些老师可是很讨厌这些花的。不对，应该说很怕这些花。为什么还没问出口，系统的声音再一次打断我。宿主，因为那些老师的尸体都在这些花下面哦。话音一落，我立马收回了手，宛如惊弓之鸟一般躲到秦化身后。见我被吓一跳的反应，秦化满意极了。孙老师怎么了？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怎么流了那么多汗？我摸了摸额头，果不其然，全是冷汗。秦化还是死死地盯着我，就像是看待宰的猎物一样。我头皮发麻，但是看见他的模样，一股怒火却在我胸口疯狂地燃烧。妈的，我都这么害怕了，他居然还吓我！那一瞬间，梁静茹都得为我唱一首《勇敢》。我直接趴在他耳朵旁边，故作娇羞：我哪里不舒服？你不知道吗？昨晚某些人折磨我一夜，现在又在这里欺负我，真让人心寒啊！秦化冰冷的神情一点点皲裂。昨晚都是意外，咱俩都是男人。瞧着他的样子，我没来由的生气。我站直了身子，俯身凝望着他，带着审视的味道。在他猝不及防之下，我抬起手捏住他的下巴，将他禁锢在我的范围内。秦化，你在逃避什么？作为男人，昨晚吃亏的可是我。四目相对，或许是我今天太过强势，秦化很快就败下阵来。他扯下我的手，慌乱地低下头，嘴里絮絮叨叨念着：我不知道，明明是你主动的，该负责的人是你。看着不知所措的样子，我的火气也渐渐消失，逐渐对他心软，甚至觉得好笑。彼时，我都要忘记这是在恐怖游戏副本了。我蹲下身子，趴在他的腿边，面上浮上一丝笑意。好啊，我想想我怎么对你负责。秦化一愣，俊脸上闪过一抹不可思议。你答应了？我也一愣，莫名其妙地看着他，答应啥了？留下来永远陪我，对我负责。原来他是这个意思，想我永远留下陪他。说实话，昨晚真的能算是一场乌龙。对秦化，我也没爱到能抛弃我现实中的所有事情，为了他一个人留下。正当我准备开口，用一个婉转一点的话来拒绝，系统再次出声：宿主注意，本次副本通关条件是努力存活3天，安全离开别墅。如若3天后没有离开别墅，宿主将即刻被抹杀。请宿主拒绝秦化的要求。如果我刚才还有些犹豫，那么系统的话直接断了我所有留下的念头。我张着嘴准备拒绝，只见秦化突然黑着脸推着轮椅转身，他的声音阴冷的可怕，带着讥笑的意味。
我差点忘了你们这些老师最伪善了，怎么可能为了我留下来？不管是谁，3天后都必死。秦话悠悠的声音带着浓浓威胁的味道。没等我反应过来，他就消失在花园里。我有些懊恼，怎么就差点忘了？秦话可是恐怖游戏的 BOSS， 哪里会那么轻松攻略？这种威胁人、要人性命的样子才是常态。我在脑海里又开始忍不住骂起系统：你真该死啊！主系统就应该把你抹杀掉。像你这种半成品就应该烂在仓库里。你放心，我要是死了，一定拉你当垫背。真的是上不了台面的东西。系统默默的不说话，半晌过后才吐出几个字：亲亲，你要是死了，我也必死，咱俩这是命运共同体。好了，把嘴闭上。现在我的怨气比鬼重，听不得一点系统的声音。虽然和孔游大 boss 闹得不开心，但是剧情和任务还得继续走下去。目前是消失的家庭教师第2日，准确的说是第2日上午。任何副本都会有主线任务推进，不过现在的我可以说是一头雾水。昨天我误打误撞安全的度过了，今天早餐也是因为昨天晚上的事情，大 boss 才放我一马。那么接下来还会有什么任务？我推开了回到别墅的大门，一切都很安静，安静的不正常。请宿主注意，副本 BOSS 黑化值达到90，请宿主注意，当副本 BOSS 黑化值达到100时，副本所有生物将被瞬间抹杀，请宿主注意。系统不停地发出警告，连说了好几遍，难不成是刚才的话刺激到了秦话？看着逐渐增加的黑化值，我心不由得开始紧张。不行，不能再这么坐以待毙。我压着心头的恐惧，直接敲响了秦话的房间门。秦话，你开门。任凭我怎么敲都没有回应。我忐忑不安地将手放在门把手上，我这样直接闯进去应该没事吧？横竖都是死，我鼓起勇气直接打开了他的房间。幸好房间并没有上锁。秦话坐在轮椅上，背对着我，背对着门，他的双手无力地垂在两侧，缝合线不知道什么时候散落，手腕直接断成2截，只有一部分的皮肉连接着，才让手腕没有掉落到地上，没有鲜血流出，一切显得如此诡异。他应该是听见了开门的动静，轮椅自动转过来，面向着我。秦话漂亮的脸蛋淤痕累累，眼神空洞又冷漠，像是无尽黑暗的深渊，毫无情感可言。他的嘴角扯过一丝漫不经心的笑，你也害怕了，是吗？是不是觉得很恶心？他不断试探我的反应。那一瞬间，我内心有种说不出来的难受感，不是恐惧，不是害怕，鬼使神差，我轻轻蹲下，抚摸上他的断臂。疼吗？秦话，你疼吗？秦话几乎移不开眼，一瞬不瞬地盯着我。他不知道他现在的样子，就像一个快要碎掉的娃娃，只会让人心疼。有针线吗？我给你缝好，可以吗？我感觉他的身子有那么一瞬间的颤抖，声音带着些许的沙哑。好。他抬起头，示意我看向书桌。书桌上放着一个小小的医疗箱，我在里面找到了医用的缝合线和针。我并不是专业的，也没做过手工活，只能靠着记忆里我妹给洋娃娃缝衣服的样子，一针一线给秦话缝上。缝到一半，我停下问他，疼吗？秦话没有讲话，摇摇头。连我都觉得自己是不是疯了，在这做这些事情。就连系统也不可置信，宿主，你是不是真的饿了？连恐怖本的 BOSS 都吃得下？我黑着脸让他闭嘴。秦话的手被我缝得七歪八扭，但至少能看出是人样，总比断手断脚要好。等我缝好后，秦话拉住我的手询问，你想知道我为什么会这样吗？在秦话的口中，我听到一个意外的故事。在多年前，他还是一个高中生，一个四肢健全的高中生。他的父母常年忙于工作，一年到头在家的时间不超过24小时，他的生活全靠赵管家的照顾。没有人知道他在学校经历了什么。秦话很漂亮，不同于寻常高中生，也不同于寻常男生的漂亮，在一群人当中总是能第一眼就注意到他，这并非是什么好事。那群混混一般的学生注意到他，又或者说嫉妒他吸引人的样貌，开始对他长达整个高中生涯的校园暴力。秦话并非软弱无能的人，他会反抗，会说不，这也让那群混混有所忌惮。直到高3的那年，一辆大货车横冲直撞，直接摧毁了他的后半生。在医院的那段时间，是他那一年第一次见到父母的时候。只是一听见秦话下半身瘫痪了，没有任何能站起来的可能性后，他的父母露出了失望的表情。秦话被抛弃了，被丢到别墅里，从此能照顾他的也只有赵管家。刚开始我还会坐着轮椅去学校，我想证明给爸爸妈妈看，即使我腿没用了，但我依旧能活得很好。但是后来我发现我是错的，我没有反抗的能力，他们开始变本加厉地欺负我，我开始逃避，躲在家里不出去。赵叔给我请了家庭教师，对，就像你这种的家庭教师。秦话看着我，眼神里有我看不懂的意味。我继续听着。刚开始他也是一个不错的老师，可后来我做错一道题开始，他就变了，变得不耐烦。他说为什么我那么笨，这么简单的题都能做错，难怪我爸妈不要我，难怪是个残疾。他开始对我非打即骂。
我反抗不了，因为我真的残疾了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根本不是什么教师，只不过是一个有反社会人格的精神病患者。我被他挑断了手筋，被他凌虐致死。我忍不住打断他：赵管家呢？他就没有发现你被欺负了吗？还有你的父母，他们就真的不管你吗？秦化自嘲般的一笑：赵管家，他已经老了，根本不是那人的对手。至于我的父母，巴不得我这个拖油瓶死。我也不知道该用什么心情面对他。尽管他擦着我眼泪的举动看着淡定又从容，可是指尖的轻抖还是泄露了他的慌错。别哭啊，你看那些人都被我杀了养花，没人能欺负我了。我问出了一直想问的问题。秦化，那我呢？你会杀了我吗？副本就剩明天一天，不管是生是死，我和他见面的日子也就这么一天。他叹了一口气，将我拉入怀中，有点舍不得。我死后再次醒来，就到了这里。我知道这里是恐怖游戏副本，我是里面的一个 NPC。孙瑜，我出不去的，我也不能强行把你留在这里，留在这里你也会死的。孙瑜，我舍不得。秦化抱着我，我感受到他有些单薄的肩膀在不停抽搐颤抖着，颈间晕开的湿润一下下烫到我的心。没事的，不是还有一天吗？接下来的一整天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或许是第一次见面的一点点心动，让我对秦化疯狂心软。我陪着他在小花园散步，在厨房里做甜点，一起坐在沙发上看书、接吻、拥抱，真的将恐怖游戏完成了一游。但那又怎么样？我无法阻止我内心真实的想法。面对这样的秦化，我真的心动了。秦化在这四四方方的世界，不知待了多少岁月。偶尔会有意外闯入的玩家想要通关，但是他们总是带着目的性，害怕他，甚至想杀死他。他在这里待太久，太寂寞了。或许是和其他玩家不一样的我，挑起他无趣生活的一点点乐趣，让他沉浸已久的心再次跳动。在快分别的时候，秦化显得尤其不舍，但他知道我必须要走的。我还能见到你吗？时间过去得很快，让我问出再见的话。秦化没有回答，他不知道，但我知道，因为脑子里还有一个傻波一样的系统。我牵着秦化的手，认真且坚定地和他保证：秦化，你等我处理好外面的事，我一定回来见你，好不好？他笑了，不同于往常一样，笑得绚烂夺目。好，我等你。恭喜宿主成功通关 SSS 级副本。系统贱兮兮的声音再次响起。一眨眼的功夫，我到了一个雪白的空间。我不再压抑怒火，直接对着系统发飙。什么破系统，说好的乙游副本，突然变成恐游副本。我不管，这次必须给我一个交代。我差点连命都没了。要是所有的系统都像你一样，还让不让人活了？我不管，你这次必须补偿我，要不然以后我宁愿死也不通关。系统心虚的开口：宿主，你想什么补偿？我想秦化复活。秦化早就死了，人生不能复生。您的请求不行。我心中不免有些沉重。那你说，你有什么方法能让我再次见到秦化？系统想了想，给我提出一个两全其美的方法。亲爱的宿主，经过和主系统商量，为了补偿您这次意外，我们将封锁 SSS 级副本消失的家庭教师，此副本将单独归您所有，您可以随时随地前往副本。此外，后续您再通关其他副本，将有概率获得其他奖励，比如能让 NPC 出现在现实中，系统的话直接让我原地起飞。虽然后面那段话还带着坑，但这无疑是最好的结局。我望着白净的四周，笑出声。秦化，以后要时常见面了，请多多关照，男朋友。